我们呢，首先先把这个风扇的主体装好之后啊，可以先试一下灯亮不亮，通电看一下。开一下风扇。这样检查可以之后呢，就可以准备装灯罩了。这个灯罩呢，它这个边上有4个孔，特别一点的，这个特别大一点的，可以看一下这个。这个孔就是锁这个方杆，对准到这个里面这个方，它里面这个孔是装这个方杆的，它这里有一个方杆，有个方杆，我现在把它先装好在这个孔上面，这个往里面装。这里有个小螺母的，小螺母也要把它上去。好，这个4个都要上完，上完之后再上到那个这边这个孔上面去。这个方杆之后嘛，4个都装好了，就是这样子。然后呢，对准这个框，这个贴上它有孔，是外面这个对准插过来，这边对准这个牙。它这个方杆它中间是有牙的嘛，对准扭紧就可以了。4个都是这样扭，4个都是这样扭，从这个孔这里插螺丝过去。可以。刚才在地上装好的这个灯罩框架往这个电机底盘上装了嘛。电机底盘呢，一般它这里是十字形的嘛，它肯定相对应的十字，它会有一个螺丝孔位。我们刚才找到了这个孔位在这，我们现在就把这个装上来，对准这个螺丝孔插过去，找到刚才最好的孔位，把这个螺丝往上拧。4个螺丝都是同样的一个拧法嘛。你看我们刚才这个螺丝别了一个这个螺母在这里，主要就是为了不要给这个螺丝扭得太深，顶住里面的电机那个转盘。如果顶住里面电机转盘，就会有这个声音出来的嘛。把这个整体这个灯罩架子装好之后呢，就可以挂这个水芯条了。用这个蝴蝶扣这样子插过来，呢，它每个这个缺上面都会有打的这个小孔，我们从孔这边掰弯一点，从孔这里插过来这样掰弯。掰弯就可以了。每一缺都是一样的，都是这一个东西这样的一个东西，插好之后，从这个小孔插过去，掰弯就可以了，把它这样扣起来。每一缺、3缺、4缺都是一样的。